你一定听亲朋好友讲过啊，有的时候要到医院去睡一夜，因为要检查睡眠呼吸中止症，像脸上啦、身上得贴一大堆。尚美，你们家小朋友，他在国中的时候也曾经有这样的状况，也去检查。是，而且我的儿子就是江医师的病人。他是小学时候，他从小就有严重的过敏，到了国中左右长高又长胖，所以一度有胖到快100多公斤。然后我们就发现他就会常常是用嘴巴呼吸，因为容易鼻塞的人他就受不了嘛，就会这样。然后再来加上就是说晚上睡觉的时候，原先我们发现他打呼声音很大，但是他会突然没有声音。那因为那个年代10多年前我们没有睡眠呼吸中止这个概念，我们当时是觉得他怪怪的啊，不对，然后就到处这个去找说有没有这样的一个睡眠科，所以我们就到睡眠科门诊去睡了1天。我们也当时也觉得很意外，说要先睡，所以整个身上都是这个线。就让他监测他晚上会停止呼吸多少次，是，然后做完评估之后，江医师当然就跟我们讲说，他需要割那个扁桃腺太肥厚了，然后舌头也过于大，所以那个时候我的儿子就到医院去住了5天，然后也做了手术，手术做完之后。这几天我还跟我的儿子还在聊，状况都还不错。刚刚江医师还问我说，儿子有没有减重？我说有，因为这前提真的是体重要控制。对，为什么这样说呢？我们的前总统陈水扁他的这句名言，我觉得就是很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人的心情。只要能够呼吸，活着就有希望。因为我们很难去体会他们整个晚上如果有200-300次是停止呼吸的状态，这个非常可怕。所以你看这个照片，其实陈水扁已经做过2次手术了。做手术之前就是电线整个缠绕，然后整个绑起来，还要做一个监控这样子。那除了陈水扁，你看我们的詹姆士这位名厨他是之前因为鼻中隔弯曲之后，他去做手术之后，因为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可是做完奇怪，他有味觉丧失一段时间他说他只有闻到一种就是榛果的味道，但是很短啦，时间很短，而且手术也蛮成功的。OK， 好，江医师想问一下，大家去睡那一夜，为什么身上要贴那么多啊？我记得脸上脑部还有哪些地方咬？好，主要是分电跟气。好，电的话包含脑波、脑电图、肌电图、心电图。为什么需要电？眼电图，电的话就是要看脑部的活动嘛，睡着之后脑波有什么样的变化，然后眼电图，眼睛有没有快速动眼期等等这些状况。那肌电图是肌肉有没有放松，对。那另外心电图就是看心脏有没有负担嘛，有没有一些心律不整的状况。好，那另外气的部分就是看呼吸的形态，包含口鼻气流，包含这个胸腹的起伏，包含血氧浓度等等。那小朋友嘞，小朋友一样是这样贴的满满的吗？其实是这样子。如果说睡眠专科医师认为这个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这位病患他需要做全频道的睡眠检测，那就会像刚刚我们凯云提到的这种，就是身上布满线。但是呢，其实美国的医疗保险，美国国家医疗保险早在2007年就已经全面给付居家睡眠检测的费用。也就是说，如果单纯只是担心呼吸中止，根本不用贴那么多线。对，所以就是说，台湾的健保其实还是需要赶快改进的。是，那小朋友，因为你刚刚说，其实小朋友的发生率是比成人来的高的，这真的吓了我一跳。而且台湾有过敏的小朋友，有过动，有注意力不集中、功课不好的，真的是很多，家长也很伤脑筋。所以在哪些情况下可能要带去做这种详细的检查？好，第一个就是说，如果家长已经注意到小朋友的睡眠不安稳，睡眠品质不好，譬如说常常会翻来覆去，然后甚至有很多小朋友是在床上360度旋转，对，这是很常见。那还有更明显的就是睡到一半会坐起来呼吸之后，然后再躺下去继续睡。但是小朋友自己不知道，因为那时候其实他只是一个觉醒的一个几秒钟的状态。那另外就是白天没有办法专心，没有办法静下来，常常会东摸摸西摸，大人讲也骂不听，甚至打也一样，继续过动这个就是很严重的这个睡眠品质有异常的状况。对。那第3个就是如果说觉得常常会有一些打瞌睡，大人的部分如果是打瞌睡的话，那这个都是相应的一些症状。好，那有一些简单的方法，你说我们在家里头，每一个人可以自己先练练看，包括说打呼打很大声的，可能也可以降低那个打呼声。对，就是说这个我们叫做喉咙肌肉训练那就好像我们平常身体在练肌肉一样但是我先强调一点，
运动没办法治病，但是我们绝对鼓励运动，运动一定可以让疾病的治疗更加的完整、更加有效。那所以呢，在我们做喉咙肌肉训练，其实有几个简单的步骤哈，各位可以参考。第一个就是小朋友小时候在玩就是扮鬼脸的时候，常会装猴子脸，对不对？就这样，猴子脸。那所以它基本上就是说舌头、舌尖要顶到这个牙齿跟嘴唇之间的那个空间。哦，像这里，这里是嘴唇哦，它嘴巴没有打开哦，可是牙齿出来，舌头是往上顶在这个点的，就顶到这个位置。那这是第一个动作哈。那接下来会需要顺时针的做点4个位置，就是第一个上面的，对，上嘴唇，然后接下来是右脸颊，然后第3个是下嘴唇。一样是在牙齿，就是舌头伸出牙齿往下，对，牙齿往下顶那个嘴唇，然后第4个位置就是左脸颊，对，好，那需要用力吗？要用力，要很用力才会练得到肌肉哈。对，就好像我们拿哑铃嘛，拿1磅的跟拿10磅那个效果会不一样。对，那所以基本上顺时钟，上嘴唇、右脸颊、下嘴唇，然后左脸颊，这样顺时钟要做绕8圈，对，然后接下来换左边顺逆时钟旋转。为什么逆时钟也要来一次？因为就是肌肉要平衡了。对，所以变成说逆时钟也是要绕8圈。那如果说一次能够做4回合，那一天做3次，那这个肌肉就会蛮有力气了。要做一段时间。OK， 所以可以跟小朋友一起玩这个。然后你可能不知道小朋友舌头现在伸到哪，所以就学我们这个方法。就代表到这里。然后如果在右边，对，就跟着小朋友一起点，然后你就知道他顺时钟、逆时钟到底做了哪一些动作，这随时都可以做的，只要不要在老师讲课的时候让老师以为你在捣乱就好了。好，理事长，那听说你哥哥也有这样子的状况啊？对啊，我哥哥其实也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他其实他的身材还蛮标准的，不过我经过开刀以后呢，结果没有说真正的根治。过了一段期间以后呢，又复发。后来他的解决之道就带了呼吸器，他就改善了很多。然后你也帮他开了一个茶饮。对，那其实我们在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一块里面有一些中药的茶饮是可以帮忙的。那这个茶饮叫做丹参、桑叶、薄荷茶。那丹参、桑叶、薄荷茶主要它有3个一个作用。丹参是可以强化我们心血管，尤其是气滞血液，就是心脏的一个活力。那另外就是桑叶，桑叶也会清热解毒、泻火，而且有润肺的作用。第3个就是薄荷，那薄荷它本身有调味，而且对于有养肺的功能。那我们用1000cc 的水，那用煮大概5分钟左右，因为丹参是3克，丹参是5克，桑叶5克，薄荷是3克，它有一个很好养肺的一个作用。OK， 好，所以大家可以试试看这个方法。其实我刚看到你也很认真在做这个动作，因为你会担心，因为有一个病人有类似的状况，然后到后来才发现根本是睡眠问题。对，先讲刚这个运动认真做还蛮有点酸的，因为舌头平常没有这样动。然后确实我没有碰过啦，虽然我们是成人心脏科，但是也碰过类似这样的案例，就是我有一个40几岁的男性，他是台商那他定期回台湾都会做健检。那有一次他就是发现他最近会常常会胸闷不舒服，然后来台湾他就做了心脏的检查，最后简单讲，最后他是确定是心脏有问题，也放了支架那放完支架之后，其实理论上症状会改善，但他觉得改善的程度有限。好像还是偶尔会胸闷，然后还是会有点精神不济啊，这个血压高这些都没有完全好了，他有好一部分。那后来去深究之后，发现说太太说，他只有睡眠呼吸中止，不知道有没有关系。后来我们才知道，原来他长期有这个问题，甚至再去了解，发现他可能是从小就有，就是我们前面讲的，他可能儿童时期就有所谓的呼吸中止，但是他没有特别去在意，因为他觉得可能也许是自己胖啊等等其他原因引起，就没有特别在意，所以有可能是从小就开始有呼吸中止，导致他慢慢有一些缺氧的状况，就我们刚讲的案例，所以导致他才40几岁，他其实也没有抽烟，但是他就有一些心血管的问题。所以后来我们查到这个根源的原因之后，后来我们就把他转接到呼吸胸腔睡眠科那做了一些调整之后，其实后来他的血压、三高等等就改善很多，他自己解决他的胸闷的状况也改善很多。所以这个也是跟大家讲，确实你如果从小有这个问题，还是要趁早做处理。对，不能放着不管，等到40、50岁，搞不好就变成心脏功能缺损等等。所以心经跟肺经的保健怎么做？好，我们先来学一个这个仙鹤式。你看那个鹤有没有？
悠然挺拔，那它这个就是强化它的心肺功能。所以华佗有这个五禽戏，其中的鹤戏就是专门治我们的心脏的这个功能。那在传统的中医里面，只要讲心，就会说心神。所以我们的心脏还有跟我们的大脑的活动是有关系的，好，所以人人都能做。好，燕宽老师，最近地震大家都心神不宁，哎，怎么办呢？是真的，所以甚至有的人这个地震完了之后会失眠，而且会有一种恐惧感。其实这个都是心肾已经开始变弱，所以就可以赶快做这个气功了。那记得哦，地震的时候是不可以练气功的哦，赶快躲起来。这个是我们在教气功的时候特别讲。地震的时候是不可以练气功。好，那我现在跟着老师呢，把我的手合起来之后，我的手腕要合起来，要碰在一起，这个是让内关穴的气能动起来。重点来咯，挺胸，这个胸腔一打开来，心经、心包经打开，下巴抬起来，然后把舌头向上伸。哦，也是跟舌头有关。放松了之后，先含胸，再收进来。我们刚才前一段讲的是要调脾胃的虚弱，对，现在是心脏的虚弱，是，所以我要调动我的心气。那心气最后往哪里出去？就是从舌头。所以这个时候胸也打开了，心经也通了，所以我把舌头这么一伸，这个气一通。这个是很棒的睡眠的这个帮助，特别是小朋友有时候呢鼻子过敏啊，然后身体湿气重啊，这都是非常好。而且小朋友很喜欢练这个功法哦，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最后还有一点点的乐趣。我先停下来，我们最后抬起来的时候，你的舌头看可不可以？哇，超厉害！试试看哦，因为心脏健康不健康，舌头知道，舌头要有弹性。你可以吗？我不行。所以心气弱的时候，舌头就会变硬。所以你看中风的时候，马上讲话就不清楚。所以你要训练你的舌头。你看哦，当我抬起来的时候。然后收回来，5分钟。小朋友很喜欢练，因为非常的有趣。好，广告之后还有一个有趣的招式哦，而且呢，有一些穴位也可以让大家睡得更好。马上回来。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